们有冰糖啊，它有甘蔗的味道哦，就是咱讲的烟熏糖。啊，烟熏糖诶，有的人是咧捞肉、捞猪脚，啊嘛有人在做料理啊，料理煮鱼啊汤啊，煮皮汤啊，像煮那个木耳有没有？哎，就是需要这个冰糖啊。那甜度的话，大约在20到25度当中。还有我们小姐每个月可以用得到的，生理期可以拿个开水来喝的，就是黑糖啊。它所谓的黑糖就是红糖，那它保留很多的矿物质、微量元素，它的甜度只有10到15度啊。所以我们夏天来，可以煮绿豆、红豆啊。还有像这种天气冷冷的，我们可以泡个姜糖、姜黑糖来喝。还有，姜的，黑糖、桂圆黑糖。